今天是我们37道品的第三次，同时也是最后一次。那因为后面的篇幅还非常多，所以呢，我们今天希望尽可能的能够在两个小时内很快速的把后面其他的道品能够简明扼要的看过，所以速度会比较快。那解说的部分、讲例子的部分可能会减少，所以要请听课的法师菩萨们呢多提高专注力，否则的话一划过的话可能就来不及听了。好，那我们下面就进入第三次的课程。四正勤，我们上礼拜用比较多的时间介绍四念处，那下面的话我们今天准备要看四正勤、四如意足、五根、五力、七觉知、八正道。那首先我们看四正勤。四正勤可以说是四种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一定需要具备的态度，如果不具备这四种态度的话，那就很容易懈怠，一懈怠的话修行就不容易成就。不管你修的是出世的解脱道也好，或者是利益众生的菩萨道，或者你用的是哪一种法门，读的是哪一部经论，总之不具备这四种态度的话，不管你修的是任何的法，那都会相当困难。因为我们前几次提到恒常精进的重要，那四正勤的那个勤也就是精进。那下面我们来看四正勤的内容。善跟恶，善要增长，恶要断，而修学佛法无非就是生善断恶。那四正勤的内容呢，善的部分包括两方面，一方面是还没有升起的善，要想办法令它让它赶紧升起来。那已经生的善呢，那要让它增长。那么在恶的方面呢，还没有升起的恶，想办法不要让它升起来。已经升起的恶怎么办？那当然要令速断，也就是尽可能的想办法断除已经升起的恶。那这个在经典里边有这样的比喻，以种植植物来做比喻，非常生动。还没有生的善，要想办法让它早早的升起，早早的成长。这个就好比什么，我们在种植植物，可能是禾苗、稻苗，可能是树苗，或者是花苗之类的，还没有种，那好的花苗、树苗、植物的苗，那要赶紧种，种了以后它才能够成长，才能够生长。那已经升起的善呢，就好比植物的苗已经种到土里边，那之后要怎么样？要灌溉，要好好的照顾它，该浇水的时候浇水，该除草的时候除草，总之就是要好好的，已经种下去，那当然就是好好的照顾它，
你不好好的照顾他，很可能因为你没有好好照顾他，那很可能导致他干枯掉，或者是烂掉，或者被小鸟吃掉等等。总之就是要像照顾树苗一样，你好好的照顾它，它才能够怎么样开花结果。那对于卫生的恶，就像什么防瘟疫、防疫病，譬如病虫害要预防，你等到生病了以后再来处理的话，那事倍功半，而且不一定有效果。所以呢，还没有升起的恶，就像要预防灾害病一样，如防疫瘟疫。那已经升起的恶怎么办？如除毒蛇，如果是植物的话，那就是什么？那个病虫害，已经有病虫了，那就是想办法来除掉它。合起来就是四正勤，那也就是可以说是整体佛法的修学，不离生善断恶，然后再开出以身为身以及对治的方法、处理的方法。所以合起来四个项目，那就是四正勤。所以呢，一般经典里边提到以身恶法为除断，为身恶法不令生，为身善法为生，以身善法为增长。那在经典里边，事实上很多地方都看到，那只是经文也许略有大同小异，但是基本上的意思就是像表格上面所看到的善跟恶的两类。所以下面我们简单的看一下什么是善法，什么是恶法。刚提到善法要生，未生吝死，未生还没有生起，要想办法让它生起，已经生起要增长。那恶法呢，还没生起不让它生，那已经升起的话要想办法赶快断。那到底什么是善法，什么是恶法？经典里边提到的善法，基本上可以归纳为所谓的十善法。恶法相对于善法，十善，那恶法的话就是十不善法。像这些基本的佛法常识，很多人应该都已经听到过。那我们这边的话，比较算是比较快速的复习一下。其中十善跟五戒又有关系，所以我们看五戒，诸位都受过五戒吧？五戒是哪五戒？不杀生，然后呢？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然后呢？不妄语，还有一个是什么？不饮酒。好，那五戒的前四项，杀盗淫妄，然后再加上什么？不绮语，不两舌，不恶口，不贪欲，不嗔恚，不愚痴，合起来那就是十善。所以修十善业不但是普通人的道德标准，也是解脱道菩萨道的基础。这个十善的内容我们就不详细再解说，相信诸位如果受过五戒，或者是受过菩萨戒、上过菩萨戒的课程，十善业道应该是蛮熟悉的。那如果不熟悉的话，总之内容不够详细的，或听不清楚的，
那个欢迎你们课后看这本书，里边师父介绍的那个非常详细。好，十善根三妙行。什么是三妙行？听过吗？什么是三妙行？十善归纳起来，沙道淫是属于身口意三业的身业的部分。那个业梵文是伽马，伽马的意思是行为，是活动的意思。那也就是沙道淫是属于身体的行为。那当你能够维持守持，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那就能够什么？身体的行为，因为不造恶，所以呢，身体的行为是清净的，那就称为身业清净。另外，妄语、绮语、两舌、恶口，是属于什么？语言上的行为，因为语言上的行为不作恶，那就是清净。所以是语业清净。那后面贪嗔痴是属于什么？意的话是心理活动，心理活动方面的行为清净。那合起来的话就是所谓的三业清净，身语意三方面的行为是清净的。在阿含经里边，提到身语意三业清净，又称为什么？三妙行。所以呢，三业清净也就称为三妙行。所以三妙行实际上是涵盖身口意，涵盖十善业。而相对于十善，刚刚我们提到善跟恶，善要升起，要增长，恶要断，要不让它升起。所以相对于十善的话，杀盗淫妄等等，那就是十不善，那也就是恶法。以善止恶，也就是修行。佛法希望我们能够从痛苦转成快乐，从烦恼转成智慧，从嗔恨怨恨转成慈悲，从贪取转成布施。以善来对治不善，以善来纠正善，实际上也就是修行。所以事实上修行说来并不是真的那么难，你起心动念、言行举止、行为能够什么不跟恶相应，那你就是什么逐渐的三业清净，逐渐的接近三妙行。那如果有不好的行为，不管是身与意方面，那就是以善法来对治。在这个练习的过程，我们实际上就是在修行。所以我们说修行，修行修的什么行？不是只有念佛，不是只有打坐拜佛才是在修行。严格说来，修行就是什么？修正身口意的行为，把身口意不善的行为把它逐渐的调整过来，修正调整成为善的身口意行为，那就是在修行。而诵经、念佛、拜佛、打坐等等，也是在加深我们能够修正的力量。知道修正的方向，知道修正的标准，以及修正的行动力、修正的力量。所以修行、修正身口意行为，那这样的话才能够让我们的心真正的清净，真正的安定。
但是刚提到修行说来好像不是那么难，但是实际上如果没有禅定禅修的基础的话，我们是不容易发现自己的心到底你的起心动念，你的念头这个时候动的是什么念头，起心动念到底是善的不善的，清净或不清净的，不容易觉察。经常比喻就像那个一盆水，当水非常浑浊的时候，水里边到底有哪些杂质你不容易发现，可是当水能够静止下来的时候，浑浊的水它会沉淀下来，当水逐渐的安定沉淀下来的时候，水里边到底有哪些东西一目了然，你清楚水里边到底有些什么东西，那你要来对治它，要来处理它，你才知道要怎么处理，要怎么对治。如果你不清楚你的起心动念到底是什么样一个情况，那你又如何能够调整？所以首先必须要有禅修的基础，也就是定的力量，戒定慧的定，定的力量要增强，有了定的力量，至少你心比较安定，比较安定就像刚提到的，就像水它比较清澈的时候，你容易发现你的起心动念的状态，然后才比较容易进一步的做调整。所以要如实知我们的心到底是处于一种什么样的状况，那要如实知，如实知的意思是什么？恰恰好，刚刚好，恰如其分的知道你的心理的状态，而不是你想当然而的以为我的心是什么样的状况。我们经常最好像最近几年比较常听年轻人提到说自我感觉良好啊，是不是？很多人以为你明明已经造成别人的困扰，已经让别人觉得你不安定，然后也影响到别人，但是很多人并不觉得，以为自己是很安定的。举例，比如像有的人很紧张，跟他说放松放松，对方可能会跟你讲我没有紧张啊，我很放松啊，但是整个是绷紧的。这个的话就是什么，你自我认知跟实际的情况是不一致的，那这个的话就不是如实知。所谓的如实，如事实一样的状况，而你知道事实真实的状况是怎么样，所以这个叫如实知。所以修行禅定之后呢，心比较安定比较宁静，那也能够比较清楚自己的心，比较能够随时随地的可以纠正自己的起心动念，乃至由我们的起心动念发动我们的语言行为跟身体行为。所以禅定是修行佛法的基本功夫。接着我们看在佛经里边经常看到的几个精进修行的譬喻，譬如第一个是如母意子，像母亲挂念孩子一样。修行就像母亲不管到什么地方啊，都会不断的思念他的孩子，即便小孩已经长大了，已经能够独立生活，但是母亲还是一样的会挂念。特别是小孩还不能独立以前啊，出门的话可能人在外面，但是心里边是始终是牵挂着。那这个是经典里边比喻精进就要像什么，母亲想念挂念自己的孩子，就像什么
我们在修行的时候，你要经常记得，经常要记得要提起方法，经常记得要用佛法，思维佛法，乃至于应用佛法。那第二个比喻是，如儿念母，就像婴儿一样，小 baby 肚子饿的时候，那就会想要找母亲，要希望、期望母亲能够给他吃的，填饱肚子。这个是像儿子忆念母亲，特别是还没办法独立的小孩，需要那个母亲来喂养。再来，如饥夫暖，这个我们在第一次上课的时候介绍什么？那个《大智度论》里边提到三十七道品的重要性的时候，佛陀告诉弟子们，如饥什么应暖。那这里的话，同样的夫暖，修行就像母鸡在孵小鸡的时候啊，一定要怎么样？持续的维持一定的温度，不间断的维持一定的温度，否则的话，一下子孵，一下子跑掉了，那鸡蛋那个暖冷却下来的时候，一下子冷，一下热。像我们东西你放冰箱，一下子放冰箱，一下子拿出来的话，容易坏掉。那孵小鸡，当然现在那个什么电气化、机械化，但是也有可能会突然停电吧。那总而言之，就是主要的用意是说明要持续不间断的做一件事，一定是要持续不间断，就像修行一样，要持续不间断的精进用功的道理是一样的。再来第四个是，如水滴穿石，水滴虽然只是一滴一滴的，但是时间长了以后，即便是石头，它也能够怎么样？那个水滴穿石，也会穿出一个洞，或者是凹下来。那这个一样的，一定也是持续不间断的。所以经典里边啊，用这四种情况来比喻修行时候的心态。任何法门以这样的精进的态度来用功，那一定能够发起善根。所以四正勤，像前面所介绍的，在大小圣善法当中，如果没有精进，也就是正勤，那就无法成就。但是呢，要留意的是，四正勤并不是拼命。有的人以为精进那就是要什么勇猛精进，但是问题是，你勇猛精进很可能怎么样？你勇猛精进并不是只拼老命，而是发起恒常精进的心，持续不断的用功。那你如果以为勇猛精进是拼命拼老命的话，那很可能你拼命的一段时间以后，那会怎么样？后继无力啊，就像跑马拉松一样，跑比较长途的那个赛跑，特别是那个路途比较长的，路途比较长的，那通常那个有经验的那个运动员啊，他一定是什么暖身，然后开始起跑，一直到终点，一定是什么维持同样的速度，而不会忽快忽慢，或者是开始的时候勇猛的拼命。那这样的话，很可能
到后面的时候后继无力，因为一开始的时候一鼓作气，再而衰，三而竭，很可能你一开始的时候一拼命的时候，力量力道全部消耗光了，精力体力全部消耗光了，很可能在中途就会倒下来。所以呢，有经验的运动员他一定是维持什么，维持一定的速度，忽快忽慢的话，就好比什么，我们用功的时候一下子很用功，一下子又懈怠，那这样的话也很难维持长久。所以呢，正勤正确的精进啊，并不是拼命，而是像细水长流一样的精进。如果像洪水那样猛烈的话，很可能会伤害自己，伤害他人。比如像我们刚开始学佛的时候，可能自己曾经有过这样的经验，或者是周围的亲朋好友可能也曾经有过这样的经验。一开始的时候，那个接触到佛法，特别是修行的方法的时候，起了很强烈的欢喜心，然后就开始勇猛精进，不管家里的人，不管那个家里的人，或者是朋友要聚会，或者是例行的什么事都不管，那就是那个一心一意的跑到道场去用功去护持，妨碍到什么？如果你是一个在家居士的话，师父常告诉我们，当你是什么样的身份的时候，你一定是什么，把你分内的本分照顾好，然后几分之几做比较合理的时间规划、时间分配，乃至财务上的合理跟合理合情合法的处理跟分配。否则的话，你一心一意的勇猛的时候，很可能不但伤害你自己，因为有时候太勇猛，可能身体情况可能也会出问题，那或者让你周围的人对佛法产生怀疑，产生疑问。所以修行也可能，当你用勇猛的像洪水那样的猛烈的方式的时候，那你用功不得力的时候，很可能很容易就会升起什么退心。因为你想，我那么用功，但是得到的，你预期得到的结果效果不如你预期的时候，因为一般用猛功基本上都是什么有所得有所求的心比较强烈，那当所预期的结果跟你不如你预期那样子的时候，很容易就会起退心。那如果能够像细水长流一样的不懈怠的话，在时间、精神、身体上不会受到伤害，才能够让我们的心真正的清净，真正的安定。在《长阿含经》第九卷有一部经叫《十上经》，里边列举的八种懈怠法，同时也提出八种精进法来对峙，非常有趣。我们稍微看一下，然后诸位边听边对照看看，你是哪一种情况。八懈怠法的第一个，比丘其实不得时。比丘我们在第一次上课的时候已经提到过了，那个佛陀说法的当机众是比丘弟子，所以呢，那个佛陀在说法的时候就举比丘为例。那这里的话，所教导教化的对象当然不仅仅止于比丘，包括四众弟子都在内。虽然在家中
不需要起始，但是呢，你们需要谋生，是不是？需要谋生来那个养活自己。那总而言之，可以那个，就说你们就你们的情况，可以来代换看看你是属于哪一种。那这边提到比丘，其实因为以前印度的出家人啊，不止佛教的出家人，在印度基本上修行人几乎是以乞食为生，所以呢，修行人外出乞食，但是呢，没有托钵，没有托到食物的时候，那怎么想呢？懈怠的比丘就想，我今天到村里边去乞食托钵，没有托到食物，没有东西吃，或者是托到的很少，没有吃饱，所以呢，可能是没吃饱，可能是没吃到。就好比你们，也许下班赶过来农禅寺的时候，斋堂的饮食已经收起来了，有没有人没用晚餐的？有吗？有人举手，好，那你就想看看，没有用到晚餐，或者是没有吃饱，那懈怠的修行人就想，哎呀，我没有吃饱，或者是没有吃到东西，身体没有补充营养，补充体力，所以身体很疲倦，因为身体疲倦呢，所以呢，不能堪任坐禅精行，就是因为疲倦体力不够，所以没办法用功。那包括你们来这边听课，同样的道理，金仪卧席，所以呢没体力，很疲倦，没办法修行，所以呢要躺下来好好修行，那个好好休息，这个是懈怠的修行人这么一动念头的时候，那就赶快找个床铺躺下来休息，不肯精勤。那精进的修行人会怎么想？遇到同样的情境的时候，精进的修行人会怎么想？我身体轻便，少于睡眠，已可精进坐禅精行。因为吃东西，基本上吃了以后，特别是吃过多的话，身体负担比较重，所以呢，精进的修行人就想，我没吃东西，那正好身体没有负担，身体比较轻便，所以呢，身体没负担，身体比较轻便，所以比较不会昏沉，比较不会打瞌睡。譬如像我看现场的菩萨们，有人已经开始昏沉了，那可能是不是晚餐吃的比较多了一点？所以呢，吃的少，身体轻便，比较不会昏沉，正好可以精进的坐禅或精行或听经闻法。所以这边提到少于睡眠，已可清净坐禅。那第二种情况，懈怠的修行人啊，得食即足，又做就是得食即足的话，是指什么？托钵得到相当分量的饮食，就好比我们用餐那个吃得饱饱的，吃饱了又怎么想？我今天早上朝的话，我朝第二行的那个朝是早晨，朝夕早晨，我早晨到村里边去托钵乞食，得食过足啊，得到非常丰富、非常足够的饮食啊。那吃了以后呢，吃太饱了，身体沉重，所以呢，不能堪任坐禅精行，今宜寝息。因为吃太饱了，昏沉，所以躺下来睡一睡吧。所以懈怠的修行人啊，那就什么样？躺下来修行。那精进的修行人的话，同样的情境，
会怎么想，然后会采取什么样的行动。其实饱满，气力充足，因为吃饱了，体力很充足，体力很够，怡情精进坐禅修行。哎，同样一件事，这个就是我们经常说的什么正向思考，是不是？好，然后第三种情况，懈怠的修行人啊，色少执事，也就是稍微做了一些事。执事的话，就是所担任的工作、所担任的职务，那稍微做了一些事情，变作思念。我今天工作很辛苦，所以呢，身体很疲倦。哎，比如像那个出坡，那个道场有出坡，那在家居士们，比如年关将近，需要怎么样？大扫除。大扫除了之后，或者是平常工作比较辛苦，身体疲倦，所以呢不能用功修行，所以呢因为身体疲倦，所以精疲寝息。那同样的情况，精进的修行人会怎么想？我相执事，那个相就是刚刚，我刚刚因为工作，所以呢工作的时候没有办法好好用功，因为刚刚工作荒废了修行，那现在工作完了以后呢，我应该要怎么样？赶快把握时间，所以精疲精进坐禅精行。那也就是因为刚刚 工作的时候你没办法好好的用功，所以工作完以后呢，赶快把握剩下的时间好好的用功，这个是精进的修行人。那第四种情况，懈怠的修行人色欲执事，那也就是什么？还没有开始做事，准备要做事，那怎么想？明当执事，明天有工作要做，一定会很累，所以呢我趁还没有开始工作以前呢，今则不得坐禅修行，当欲卧席，那个当欲的那个欲是欲先事先，因为知道明天会很累，所以今天我先休息，明天才有体力好好工作。诶，那对于精进修行的人呢，同样的状况会怎么想？明当执事，废我行道，精以精进坐禅修行，因为知道明天有职务要做，会比较忙，没有办法，比如自己定的功课，明天有工作要做，所以没办法做功课，那我趁今天赶紧好好的把握时间，好好的用功。好，然后第五种情况，懈怠比丘啊，色少行来，变作思念。我朝行来，也就是外出回来。那同样第二行，我朝就是我今天早上外出回来，从外面回来很累，身体疲倦，所以没办法用功，要稍微休息一下。嘿，那精进的修行人会怎么想？我今天早上外出啊，回来，那外出的时候没办法好好的做功课，所以呢，既然从外面回来了，那我就赶紧把握时间，好好的用功。第六种情况，色欲少行啊，也就是还没有外出，明天准备要外出，所以呢外出在外会很疲倦，比如旅途劳累之类的，然后呢一定会疲倦，所以事先要好好的休息，明天才不会那么累，这个是什么？懈怠的修行人。那精进的修行人呢，因为明天准备要外出，所以呢没时间做功课，
所以趁还没有外出之前呢，先把握时间好好的用功。第七种情况，懈怠的修行人色有小患，就是身体有了病痛，怎么想？我现在得到重病，困毒累瘦，就是疲倦啊，不舒服啊，累的话是那个病弱，不一定是瘦，那总而言之就是那个因为生病，所以 身体不舒服，身体疲倦，没办法用功，所以要好好修行。我们生病的时候看看你是怎么想的。那精进的用精进的修行人的话呢，我得重病，或能命中精移精进，也就是生病的时候，精进的修行人会想，人命无常啊，因为生病很可能因此而命中，所以呢还有一口气在的时候，把握时间好好的用功。第八种情况，所患以菜，那个菜就是病愈，那个病已经好了。因为我刚生病好，病刚好没多久啊，所以力气不够，所以呢没办法好好用功，所以要好好的修，要好好的休息。这个是懈怠的修行人。那精进的修行人会怎么想？一样的可以想看看，我们生病的时候以及生病好了以后你会怎么想。我病初菜，就是我病刚刚好，祸根真动，为我行道啊，精移精进，坐禅精行。好，所以呢我们归纳十上经，不管是因为疲劳也好，因为事情忙也好，或者是因为生病的因缘也好，总之你不想用功的时候，你想懈怠的时候，不用担心找不到理由，是不是？不想用功的时候，你随便一抓，总是能够找到一个理由。所以这边告诉我们啊，不管是在疲倦、忙碌或生病，或者遇到其他种种的障碍，如果还能够提起我们的心力，精进的用功，不一定是坐禅诵经，总之就是精进的办道，精进的用功。所以呢，处境逢缘，也就是遇到任何的情境，遇到任何的状况啊，有时候我们心力稍微弱下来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的心念的起灭当中，有时候很可能念头一转，想要好好用功，但是实在太累了，我先去休息一下再起来用功吧。很可能一休息一躺就到隔天了。但是如果你体力不是真的累到那样的程度的时候，你念头一转的话，稍微坚持一下，那你就能够怎么样跨过这个心境上的难关。所以呢，可以说是一念之间，也可以说是我们心里边的革命，有时候真的是不容易。所以要紧的是境界现前的时候，是不是还能够及时的提起心力，正念正知。好，如果能够在境界现前的时候还记得提起心力，还能够维持正念正知的话，那就能够真正的发起精进的力量。这个是那个《杂含经》里边提到的，真正发起精进的
力量必须要靠正念正知来维持。所以呢，那个从以上的经文虽然提出八种状况，但是对应现代人的生活可能不止这八种，你可以根据这样的原则而来应用。当你遇到某一个情境的时候，你念头在动念头的时候，你就想看看，到底是往懈怠的方向起心动念而发动行为呢，还是往精进的方向起心动念而发动行为？好，下面接着我们介绍四如意足。什么是四如意足？四如意足的梵文啊，贾德瓦拉里迪帕达哈，贾德瓦拉是一二三四的四，里迪是完成，帕达是足，也就是脚的意思。那个我们前面介绍四念住的那个四，跟这里的四看起来好像长得有点不一样，它主要是那个鱼尾变化不同，但是是同一个语词，一二三四的四。Ready 这个动词，它原来的意思有完成，那包括成就，包括繁荣，甚至于引申为超自然力。汉译的经典啊，经常把这个语词翻译成神力、威力，所以四如意足也翻译成什么？四神足，是指有四种具有神妙的神奇力量的脚。那这个脚指的是什么？指的是定，禅定。因为我们不断地提到说，你要做什么事，你定力不够的话，你只是头脑想，你很难付诸行动。那也就是你定的力量够的话，你比较能够做你自己心的主人，做你自己身体的主人，你比较能够自我做主。那所以呢，定它具有神奇的力量，所以呢，以定作为脚。因为为什么会用脚来形容？因为脚古代交通不方便，并不是那么方便，你要去某个地方，一定是多半的时候一定是要靠走路。那所以呢，用脚我们可以走到我们想要去的地方。那表示什么？可以依你的意愿想要走到哪里，你就能够依自己的意愿走到哪里。所以说它是具有神妙神奇的力量，那也就是得神圣如意的四种定。简单的讲，就是四种禅定的名称。而这四种禅定具有那个不可思议的力量。四如意足啊，是神用自在、自由自在，可以根据自己的心愿意志，不受外境的影响。也就是我们内在的心，心理活动不受外在环境的影响，可以约制我们内心的烦恼，不会表现成为不善的动作、不善的语言。内心的烦恼是什么？意业，刚刚提到的那个三业，意业。不善的动作的话是身业，语言的话是语业、口业。所以具有四神足的话，四如意足的话，你比较有力可以约制我们内心的烦恼。否则我们经常会听到有人问，那个有禅众或有学生问，讲的佛法道理明了，也知道，
也听懂了，但是很难知道不该怎么样，你很难不很难约束自己不起烦恼，应该要发起智慧心，你很难要求自己，很难操作自己那个什么舍恶行善。那这个是什么原因？如意足的力量不够，所以呢，是如意足可以约制我们内心的烦恼，指挥我们内心的活动，然后进一步的可以那个由意业而发动我们的行为。是如意足的内容包括意、精进、心、思维四个项目。那我们下面逐一的简单的介绍。第一个，意如意足，梵文是 Chanda， 然后后面 Vipada 是一样的，如意足一样。那第一个 Chanda，因为这个地方可能稍微需要解释一点的是，那个意如意足是什么意思？梵文枪打有意、意愿、意欲、希望的意思。法师们比较不陌生的是，出家界里边啊，那个布萨的时候、开会的时候。有事情不能到的时候需要语意，法师们比较熟悉语意，给予给予这个枪打，那就是什么，把自己的意愿不能来的事故，不能参加的理由转告相关的人，那就叫做语意，表达自己的意愿。所以这里的枪打是意愿、意欲、希望的意思，是以希望求得圣定，依意的力量所发起的定，可能还不是很清楚。进一步的说明啊，也就是因为希望进入禅定的这一种意愿的力量，你很想做一件事，你如果有也好，没有也好的话，那力量生不起来。当你很想做某一件事的时候，力量自然就会出来。就好比来农禅寺上课，也许有的人住得很远，那一想到要搭车、要转车，想来听课，但是好像不来也没关系，在家里看网络吧。那这么一动念头的时候，你来的力量就不够，但是你很想很想来现场听的时候，你的那种想来现场的这种意愿越强烈的时候，那很自然的你就来了，是不是？所以那个意欲力就是你很想做一件事情，你心里这么想，它就会产生力量。就好比你很想修行，很想学佛，那修行的力量、学佛的力量自然就会出来，由此而引发的禅定。在俱舍论记里边有一段话提到，欲者欲起此定，也就是想要升起这个定，由这样的意愿的力量引发的定。欲有三种性质啊，一个是欲心所，第二个是希望，第三个的话是意欲，或者称为意乐。经典里边有用意乐，有用意欲的。我们先看第一个，欲心所。心所，我们看一下下面一个表，
简单看一下这个表，没有时间说明。白法明门论里边啊，把一切法，我们看到这边字好像很小哈，但是我不晓得这个要怎么放大，因为这部电脑啊可以的。好，把一切法，就是一切存在，归纳为五味白法。五味的话就是五大类，白法的话就是一百种，一百种把所有的一切存在归纳成一百种，一百种又把它归纳成五大类。那五大类的话就是心法、心所法、色法等等，总共有五大类。那其中跟我们要看的有关系的是心所法，总共有51种。那欲心所的话是属于心所法的其中一个。所谓的心所法是什么？由我们的心所产生的各种的心理活动，那这些心理活动归纳起来总共有51种，应该是说分析起来由我们的心而产生的各类的心理活动分析起来有51种。那其中的欲心所，也就是属于 欲的这一种心理活动，心所就是心所有，由心所产生，由我们的心所产生的法，所以就称为心所法。那欲心所是51心所里边的一个，它是通善恶无忌。当我们发愿乐修道品，也就是发愿好要欢喜的修道品37道品，或者是修习佛法，这样的欲是什么样的欲？也就是这样子的欲望是善的欲望，因为修行佛法是善的欲望。反过来，如果沉醉在五欲的享受，或者是贪得无厌的追求占有，那这样的欲是善还是不善？当然是不善。所以欲有所谓的善，有善欲，有不善欲。那无忌的话呢，不归到善，也不归到恶。譬如肚子饿了需要吃东西，肚子饿了需要吃东西的这件事到底是善还是恶？肚子饿了想要吃东西，想要吃东西，想是一种欲嘛，是一种欲望。那这种欲望，想吃东西的这种欲望到底是善还是恶？世上没办法归纳善或恶，所以它是属于无忌。但是你想吃东西，进一步又想到我要吃大餐，那个给你一块面包，只能拿到一块面包，给你一块面包，你不要面包，我一定非那个非大餐不吃。那这个的话又延伸什么？本来是无忌，因为饿了要吃东西，这个是很自然的生理需求。这个的话就是不归善，也不归不善。但是如果加上你个人主观的意愿的时候，那可能就会有善恶的分别了。一如一足是，当然是善心所，因为一如一足，我们刚提到是想要发起禅定的希望。那这个的话是什么？你想要发起禅定，那你就会去学方法，学发起禅定的方法跟观念，然后实践发起禅定的方法。那这个当然是善心所。欲的第二种性质是希望，欲是一种希望，一种期盼，是
是对于所爱乐的事物，想做想得到的欲求愿望。欲如意足是希望得到殊胜神妙的禅定，所以说欲是希望，因为希望得到禅定。再来第三种性质是意欲，也翻译成意乐。简单的讲，就是心里所希望的作为，想要做的，那就称为意乐。在修行禅定的过程当中啊，很容易有六种缺陷产生，而阻碍我们禅定的修行。这六种缺陷是昏沉、掉举、放逸、懈怠、思念、不正知。而意乐是能够帮助我们在修行禅定的时候排除懈怠，也就是当你心里边很想做某件事，就是我们刚提到的第一行这边提到心里所欲的作为，也就是心里想要做的事。那当你意愿越强的时候，欲乐越强的时候，非常想要做的时候，那自然而然就能够排除我们的懈怠心。比如《色大圣论》里边提到啊，菩萨修习一切法门，皆须作意心乐，也就是修一切法门，一定要什么样？心里产生好要的心，你心里边好要的心，想要做这件事的，做这件事情的心理作用越强烈，那你就越能够持之以恒的来修一切的法门。再来，精进如意足，精进是以精进策力得到圣定，以精进的力量得到禅定。同样的，《俱舍论记》里边提到，勤就是精进，勤修此定，由这个精进的力量，能够发起定。有了想得到禅定的意愿、希望之后呢，一定会下定决心，开始来精进用功。所以呢，连带欲如意足进一步的精进。有了意愿之后，那你很自然的就会发起精进的心来用功。第三，心如意足，是以守心摄心而得到圣定，也就是你心如果是散乱的话，想要得到定是不容易的。所以呢，守持我们的心，把我们的心摄持在方法上。所以呢，《俱舍论记》里边同样提到，心者心所所依啊，由心力故引发定起。以精进心来修习禅定啊，在任何时候任何地方都是维持在当下这一念的方法上。所以心本来是散乱的妄心，如果能够把心安放在方法上，那就能够升起菩提分。这是把执着心、烦恼心转为心如意足。再来第四项，思维如意足。思维梵文是 Mimamsa， Mimamsa 的意思啊，它是思维没有错，但是如果仅仅是翻译成思维的话，很容易忽略掉它其中还有一个意思在，也就是你做这样的思维，它经过变化，它从那个动词慢是陈述式的思维思考的意思，但是经过希求动词的变化之后，是你做这样的思维希望得
得到什么样的结果，那也就是以智慧思维观察而希望得到禅定，以思维为主得定，以定的因缘而升起道分，道分也就是其他的各道品。虽然已经能够用心修定，但是凡夫的心不可能一下子变成修道的心，因为在用方法的时候啊，前面提到还是会有六种缺陷，包括什么昏沉散乱、昏沉掉级等等的问题产生，所以要用思维、用智慧来省视、来观察，否则的话，当你心懈怠下来的时候，你不思维、不观察的话，你不容易发现。那能够观察，你才能够发现。省察自己在修定时候的心到底是如理不如理，正确不正确。进一步的，如果自己正在修定的时候，你的心是在如理的状态，是在正确的状态，那就继续的用功下去。那如果是不如理不正确的，那就要马上的修正过来，逐渐的不断不断的省察调整，逐渐到最后，那就只有如理正确的状况。所以呢，在僧惰进退的当下，你能够持续这样用功的话，那你就能维持如理正确的心念，不断的思维省察，使不正确不如理的烦恼心没有起现行的机会。好，下面接着看五根五力。什么是五根？什么是五力？攀恰是五，一二三四五的五，然后因德利亚是根，它有能力、有机能、感官的意思。而这个因德利亚，事实上这个语词它是从那个因德拉，因德拉，诸位这么说可能不太熟，但如果讲因陀罗，或者讲第四天那个帝王的那个帝，释迦牟尼佛的那个释，第四天诸位 诵经的时候，很多经典里边会有因陀罗，那个或者第四天，第四天或因陀罗指的是那个同一个神，就是印度的一个神。那这个印度的这个因陀罗神，第四天的这个神啊，力量很强，所以呢由这个 Indra 延伸而来的 Indriya， 它是指什么？具有强而有力的作用，所以呢，有时候也把它翻译为增上或增长，也就是往善的方向成长、增长。我们说道业增长、道业增上，那有的地方也把它引申为能生，因为由此而能够升起各种的善法。所以呢，信心念定慧五种道品能升起一切善法的根本，所以称为五根。这五根啊，对于调伏降伏烦恼、引入圣道具有增上的作用，所以呢，五根也称为 五漏根。无漏，我们第一次上课的时候介绍过，漏的话是烦恼，有烦恼的话，你修再多的善，就像那个会漏的容器，边累积，边什么样，边漏掉。而无漏的话，是跟智慧、跟解脱相应的，所以这边五根，因为具有这样的功能，所以呢又称为五漏根。五力一样是攀恰
然后巴拉的话是力量，也有能力效力的意思。是根据性侵念定会等的五根而产生的五种利用、五种力量、五种功能。因为具有破恶成善的功能，所以称它为五力。三十七道品的修行次第，由前面三科的修观、修定，四如意主是修定，四念处的话主要是观，观身不净等等。那四正勤的话是通于其他各道品，修观修定的根基扎稳之后，那就会产生五种善根。也就是经过前三根的修行基础而产生善根，成为解脱道、菩萨道的基础，所以称它为根。基础越深厚，那就是什么？善根越深厚。每一种善根的根基都是有力量的。那根据这五种善根再继续修行，那这个力量所产生的这个力量就是功能，所以称它为五力。根也是根本的意思，就像植物有根，根如果深而大，那它的生命力就强，那也会越来越强壮。反过来，如果根很细很小，那它扎得不够，就说在土里边、不够扎实的话，那很容易风吹雨打，很容易就会那个阵亡掉。那修行也一样，如果根基不够深厚的话，很容易受到环境的影响而改变自己的意愿，甚至于起推心。想看看我们诸位还来龙禅寺，但是相信你周围的同修道友跟你一起来学佛的，或者是你认识的人，有多少人跟着你一起继续在学佛，又有多少人已经怎么样，已经起退心的，我想是不少的。所以呢，根基要深厚，因此修行佛法一定要培养这五种善根。五根五力的应用跟它的功能，在课本里边、有这么一段话。师父提到东老人对师父说，讲四句不如能用一句，讲十句不如能够行一句。这个很容易懂，我们就不解释，但是容易懂，但是不容易做到。所以呢，要发起什么意乐，也就是刚那个欲如意足，发起意乐的话，你很想做到的心越强，那你的持续的力量也就会比较强，比较持续。如果没有修行，根是浅的，是浮的，没办法扎实，要想不受诱惑是相当不容易的。不断地用佛法在生活中体验，用佛法来调整我们的心，这个就是在修行。这个延续上面师公老人对师父说的话，强调能够用，能够实践。如果只知道佛学而没有用佛法来调伏自己的心的话，信心是不容易建立起来的。所以呢，我们说解的话是了解，但是了解也有浅有深。比如诸位听讲或自己阅读，这样的理解是从哪里来的？从知而理解。但是你知道了理解的，等不等于你就相信了？不一定，是不是？所以呢，由听闻阅读知道
了解，进一步的能够相信。比如刚刚我们从今天或者从第一天一路讲过来，你听到了知道了，但是有的可能是半信半疑，有的可能姑且听之，但是如果能够相信，有了解而相信，那这个的话就是信解。信解之后还进一步还要怎么样，亲自体证，亲自体验。那这一种了解是经由什么，你亲身实践之后所得到的理解，这个是证解。所以呢，知道要进一步的实践。好，五根的每一种根啊，它都是有力量的，那个力量就是功能。根据这五种善根再继续修行，那就称为五力。我们看第一个性增长，因为我们刚提到那个根有增长增上的意思，那由根再产生力量，那就是五根五力。第一个性增长，性根是笃信，非常肯定的相信正法，包括三宝，包括四谛等等的正法，令善根增长，能生一切无漏禅定而得解脱。信力是由前面信根增长，对三宝虔诚，能破一切疑惑，不受邪性所迷惑啊。这个是信是基础，然后继续的不断增长信心的力量，那就是由根到力，由信根而产生信的力量。信，信到底是信什么？最基本的信因果、信因缘、信佛法生三宝。因果譬如种什么样的因得什么样的果，所以呢，对于已经种的因，你现在正在承受的果，你要怎么样，你知道过去种的因，所以你用平常心来面对现在正在承受的结果，因为有前因才有这样的后果，那前因也是你自己造的，所以你能够用平常心面对的时候，你不会怨天尤人，那有好的结果的时候也不容易得意忘形，因为是由因到果。而对于未来的结果，你知道现在的行为，身口意行为会导致未来结果的方向，所以呢，你希望未来的结果好，那你就把握当下的因缘，好好的累积，让未来更好的结果。所以对未来充满什么？充满信心，充满希望。对已经造的因，现在承受结果，你会心平气和的去面对它。那信因缘，诸法因缘生，也就是一切的存在都是什么？依赖各种条件的组合而暂时呈现的现象。因缘条件一改变的时候，这个现象也会改变，譬如我们的生命现象，譬如我们所处的环境、人事物等等。所以说它本性是空的，没有永恒不变的任何一法。那了解到这个的时候，了解到缘起性空，一切是因缘所生，没有永恒不变的实体，那你就能够更坦然的面对一切。信佛法生，以佛法来帮助自己，帮助他人。第二个精进增长，精进根对正法修四正勤，无有间杂。所谓的间杂是什么？间断，或者是那个
附带的，有的人用功修行很就是很单纯的就是用功，但是有的会加上什么得失利害，掺杂得失利害的时候，那你这个修行就 不单纯不纯粹。所以呢，对正法四正勤，修四正勤，令三根增长，进一步的由精进根的增长，能够排除身心的懈怠，断诸恶行，这个是精进的力量。第三，念增长，念根对于四圣谛等等的正法能够记忆不忘，因为那个念什么谛就是记忆意识的意思。那这边除了四念处修四念处之外啊，应该广泛的讲一切的正法要能够意识不忘，那就是能够令善根增长。进一步的由念根的增长产生，能够破除各种邪念，成就出世正念功德的力量，那就是真，就是念力。再来定增长，定根让我们的心、能够摄心不乱，摄持在方法上，摄持在一个境上，维持着不让自己的心散乱，那能够让我们的善根增长。进一步的由定根增长，能破除一切烦恼，发起种种的禅定解脱。再来慧根增长，于四圣谛观照明了，定中观自所起，了知如是真理，令善根增长。由善根增长，能够遮止一切的烦恼，达到解脱。在信进念定慧的五根之中，慧根是最主要最重要的，那其他的话都是属于慧根所摄。在还没有开悟之前、慧根是从听闻佛法而开始的。那个经典里边提到的四欲流之，亲近善知识，听闻正法，累积慧根的资粮。好，再来七觉之，萨达是七波底菩提，也就是觉的意思。安嘎，事实上安嘎原来的意思是什么？肢体，就是身体其中的一部分，比如像手是身体的肢体，脚是身体的肢体，引申为一部分。所以呢，经典经常把它翻译成肢分，实际上也就是相目，身体的一部分的意思。所以那个翻译成七觉之或七菩提分，是由修行观慧禅定而入无漏道法的道品。在修行这七个项目之后能够开悟，也可以说是七种可以开悟得解脱的方法，也就是七种修行的项目。七觉知的内容，第一个念觉知，我们看到念跟四念处的那个念一样，什么力地记忆意念。那七觉知用的那个觉三波地，事实上就是三藐三菩提，有没有？三菩提无上正等正觉的那个正觉，就是加上一个强调的接头词。好，念觉知是使我们的心念集中，从散乱心到集中心到统一心，那也就是修行道品的时候常常用心观照。实际上念觉知就是四念处，
时时把心专注在禅定跟智慧同等重要的情况。再来，择法觉知，他嘛是法 ，pravijaya 是鉴别选择的意思，然后后面就是三波地安嘎，那个后面都一样，所以省略的，也就是依智慧来做鉴别选择，因为要选择之前，你要先分别，先那个鉴别之后，然后再进一步的来做选择，依智慧来鉴别选择法的真伪，取伪的话就是虚妄的法，真的话是真实的法，取真实而舍虚妄，依据释迦牟尼佛所说的观念跟方法作为基本的原则，便是舍离烦恼的希望法，而朝向解脱法的方向来努力，这个就是择法觉知。知道拣择，才会知道修行是否正确。因为你如果不知道拣别是非善恶，那你就无从选择正确如理的，你就无法知道你修行到底是正确的或者不正确的。如果不知道方法跟观念的正确或错误，那你虽然很用功的修行，不但不能离苦啊，反而很可能招来更多的烦恼跟痛苦。第三，精进觉知，拣择正法，专心精进，不懈怠，依是正勤为着力点，选择正确的佛法以及修行的态度之后啊，才能够开始精进的修行。否则你说我要精进修行，精进很重要，我要精进修行，但是你到底要修，你到底要修什么，你修的到底是对的不对的？所以首先要选择正确的佛法以及修行的正确的态度，否则的话很可能是盲修瞎练，就像瞎眼的人骑着瞎马，那多可怕，到底要把你载到哪里？或者是夜半临深烟、那个晚上没有灯，夜黑风高，你在那个什么那个旷野里边走，那掉到山谷里边你自己都不知道。所以呢，正确的修行方法，正确的修行态度，所以正精进前面提到不是像洪水一样的猛烈，而是要不急不缓，很有毅力的，很久持续的不断的努力。喜觉知，精进修行之后会产生喜悦的心，这个很多人都有经验的。那个好像我们佛期刚结束没多久，那个不管你用的什么方法精进用功，你只要能够放松身心精进用功，都会产生或多或少的喜悦 的那个觉受。因为懂得佛法的观念跟方法，可以调整我们的心态，帮助自己不会掉入种种陷阱中受苦难而产生烦恼。喜悦有两个原因、第一个，认真的用观念来转变自己；第二个，耐心的用方法来帮助自己。特别强调要耐心的，否则的话你试一次好像不太抓住要领你就放弃的话，那就无法得到法喜，无法得到禅悦。所以要耐心的，经常比喻学开车，因为你要学会开车。有的人当然那个天资特别的，就说
对某些东西特别敏感，特别敏锐，学东西很快。这个就是佛法所讲的善根深厚。你过去的基础比较深厚的话，那你当然学的比较快，比较容易，比较快的进入状况。但是你如果基础不够的话，那我们就必须耐心的一遍两遍的熟练它，慢慢的我们的基础，我们的善根也会越来越深厚。同时不能急切的有急切的得失心，那自然而然的就能够产生法喜，产生禅悦的效果。所以修行喜觉知至少可以得到两种喜悦，一个的话是听闻佛法得到的法喜，一个是修行禅定得到的禅悦。还没有听闻佛法以前呢，有许多观念不正确，常常自己跟自己打架，有没有？观念跟观念，有时候你的烦恼不一定来自外在的，很多时候是自己什么？以前师父都说是鬼打墙，那是不是真的有一个外鬼？事实上还是我们自己心里边念头跟念头那个互相矛盾，转不过来，或者是跟 外在的环境产生种种的矛盾冲突。那听了佛法之后呢，我们心胸豁然开朗，有如释重负的感觉，好像本来担着很重很重的担子突然放下来，一身轻松的感觉。那这个的话就是法喜。那禅悦呢，修行禅定之后身心轻松安定平稳宁静，身心的负担减少，身心感觉到清安喜悦。所以呢，只要听懂佛法，能够用佛法，随时随地都能够欢欢喜喜的。所以如果你让人看到你一天到晚愁眉苦脸的，然后你来跟人家推销佛法，有人相信吗？所以你不一定要去，不一定要去那个 推销，但是你学佛之后每天都欢欢喜喜的，那很可能就有人就会好奇你为什么那么欢喜，有事没事遇到好的事不好的事你都那么欢喜，是什么原因？哎，这个时候就可以机会教育，可以分享自己学佛的心得。再来除觉知，除觉知也称为清安，因为这个梵文它本来就有除去粗重而清安，所以有除有清安的意思。由观慧正念正清净的喜悦，除去身心的粗重。比如像我们拜佛，那个有持续拜佛经验的人，也许曾经体验过，刚开始拜的时候身体很沉重，是好像一个动作拜下去的时候都非常的笨重，非常的沉重，负担很重。但是拜着拜着拜一段时间以后，身体重量的感觉不见了，整个身体是非常的轻松，好像身体突然变得没有力量一样。那打坐的时候更容易有这样的经验，所以是除去身心的粗重。当然不是 体重减少，是那种负担的感觉不见了，而感觉到身心的清丽安适。有了喜悦之后会产生清安的反应，没有重量，平时安稳。用禅修的方法调整身心，渐渐的身心的负担会消失，身心的感觉是舒畅的、舒服的、没有负担的。那个有打坐、有拜佛的经验，甚至念佛也可以，持咒也可以，有持续在用功的人，这样的体验事实上不是很难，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验。第六，定觉。哎，我们看到这个梵文有没有很熟悉？ Samadhi，
很熟悉。Samadhi 的意思是心已尽性，所谓的心已尽性的意思是什么？心安住在一个对象上，比如你念佛的时候，你的心是安住在佛号，那个佛号就是你的尽，你心安住的那个尽，持续的把心安住在佛号上，你的心就是维持在佛号的这个对象上，那就是心已尽性。那当然属习的话，你的尽就是属习的这个对象。所以 Samadhi 翻它的音是三摩地，也有翻译成三昧，那就是定。那三摩地还有其他很多的意思，这边暂时不做详细介绍。定有两种，一种是小圣的定，心止于一念，就是你的持续维持在你的方法上，是次第禅定，从初禅到四禅八定，甚至于进入解脱定。那大圣的定呢，强调的是定慧精等，即定即慧，定慧不二，并不一定要等到心完全没有念头，心可能还有念头，但是呢不受环境的影响而产生起伏波动，这个就是禅宗，中国禅宗所讲的道在平常日用中。从知见的导正，智慧的开启，转变了我们对事物原有的态度。你因为知见，正确的知见来调整修正我们原来的想法，你想法改变了之后，你对待人事物的时候，你的看法你的态度也会转变。所以本来对同样的一个情境一个对象，很可能会让你起烦恼，但是因为知见的导正，智慧的开启，乃至你对事物态度的转变，同样的情境，你不但不会产生烦恼心，同时很有可能你可以从中学到其他的东西。那这个的话就是中国禅宗所讲的那个佛法禅法在平常生活当中去体验。但是并不是说基础的禅修的训练就不需要了，基础禅修的训练还是很重要。因为你说道在平常生活中，那我就不用到道场去精进用功，问题是你基础，我们前面讲的那个根基础还没有扎实，还没有打稳，你说我在平常用功就够了，问题是你基础不稳的时候，你平常怎么用功？你平常很可能是在起烦恼心而不自知。所以呢基础的训练还是很重要的，而基础的训练要在平常生活上练习应用，所以两个等同重要，两个是互用的。你基础越扎实，平常生活上你能够应用的更加的自如，而平常生活用得好，你基础的功夫基础可以更加的深厚，基础更加深厚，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善根深厚。上礼拜我们提到那个临门一脚，你基础越深厚，深厚深厚深厚，到最后只差一脚就能够什么开悟 得解脱，那就是什么两个互用。在强调道在平常日用中的时候，并不意味着否定基础的训练，基础功夫的训练，而是过于那个，当你偏重这边的时候，你偏重基础的训练的时候，比如禅坐的功夫的，你一天到晚强调打坐，但是忘了把打坐的功夫用在生活上的时候，那就要告诉你，道在日常生活中。
而你只重于倒在生活中，而忽略掉基础功夫，忽略掉禅修的基本训练、基本功夫的话，那又要告诉你这个部分。所以所谓的对治法，你偏离哪一边的时候，就告诉你另外一边也很重要。那在强调一边很重要的时候，并不意味着否定另外一边不重要。所以呢，两个是相辅相成的。好，舍觉知，舍能缘所缘的一切对象，由助于一直心而发起空慧。能缘所缘，能缘是我们的心，是不是？我在缘，我的身心在缘，所缘的话是什么？我身心所对的一切现象，简单的讲就是执着心，而能够助于一直心。一直心是什么意思？六祖坛经里边提到的一直心是什么？任何时候任何地点不起执着心，不以产区扭曲直相对于什么扭曲歪曲。那为什么会有扭曲的心、歪曲的心？是因为自私的心、自我中心，以我为出发点的时候，那你就会产生什么自私的心、扭曲的心。而不存自私的心、不存执着的心，放掉自我中心、放掉自私的心，那就是直心是道场，是不是？直心是道场，也就是用平常心。这个平常心是什么？你放舍掉、断除掉自我中心，放除掉自私的心、我执的心所呈现的一种现象、一种状态，那就是直心或者是平常心。那正因为自私的心、扭曲的心完全断除了，那就能够开发空性的智慧，也就是无我的智慧。如果贪着禅定之乐啊，有的人打坐的时候有比较好的觉受的时候，可能会很喜欢打坐，但是这一种喜欢很可能会变成一种执着。所以呢，贪禅定之乐也是一种执着，只要还有执着就不得解脱。因此必须要一层一层的舍，一切的外境心境的执着都要舍，才能称为觉知啊。你只要有执着在，那就不是觉，觉的话 body， 有执着那就不是觉，有执着就是扭曲的心、自私的心。所以舍，舍所缘的境，舍能缘的心。当我们能够舍无可舍的时候，哎，这个时候就是助于一直心而发起无我的空慧，那也就能够得到涅槃解脱。舍无可舍，舍无可舍，舍无可舍四个字，但是实在不容易，是不是？七觉知里边最重要的是舍觉知啊，舍去一切才能够有空慧所证的解脱境界现前，不容易，但是要努力。再来，最后五分钟，辛苦你们了，那个来不及让你们消化。八正道通常用的梵文是这一组，阿里啊，是神圣的、可贵的、尊贵的。我们听到那个达赖喇嘛演讲，那个翻译的话，经常会翻那尊贵的某某人，
尊贵的，那个在经典里边呐、啊，那个特别是中晚期的那个经典呐、啊，很多那个佛菩萨或者是经典的前面都会加上阿里呀、啊，譬如圣文殊师利菩萨，圣什么菩萨，那就是尊贵的文殊师利菩萨。阿斯达是八，安嘎的话，安迪嘎的话就是从刚刚那个安嘎来的。那你们如果有课本的话，要请你们修正一下那个阿斯达的那个死跟特下面都有一点，课本里边没有。然后安嘎的那个恩的上面有那个有一点，你们有书的话可以顺带修正一下。然后 Marga 是道路途径的意思，也称为八圣道、八圣道分或八支圣道。八相通往涅槃解脱的正确方法或者是途径，八个离苦得解脱的项目，是基本的佛法，同时也是什么四圣谛苦集灭道里边的。想要灭苦必须要什么？要修道，而所修道的内容是什么？就是八正道。前两项啊，主要是处理解决观念跟思想上的颠倒，从困扰当中获得解脱。后六项是处理心理上生活上的一切烦恼，能够从这两类的烦恼得到解脱啊，就能够出离三界证阿罗汉果。这边我们比较快速浏览过，正见、正确的认知、正确的见解，必须从听闻正法来，而听闻正法必须从清净善知识而来，正思维、正确的心念来审视正见的内容，对正见做更深入的正确观察。正语是依前两项正见正思维啊，配合语言行为着力修行，也就是口离思过，前面是十善法对应十不善法其中的口业的部分，口行清净，三妙行的口行清净。正业同样是依前两项啊而做身体行为的着力修行，那就是生理三恶，一样的是那个十善里边的那个身清净、身业清净，也就是三妙行，利益众生、广作布施、进修梵行。正命是正当的活命、谋生方式，除此之外很重要的还有正当的生活方式。你谋生的方式没问题，但是你的生活方式有问题的话，还是会影响到自己的健康，会影响到其他的人。所以正命不但是谋生的方式正当，还有自己的生活方式、生活态度也是非常重要的。再来正精进，精进努力修行灭苦的道，也就是道圣地，积极不懈的修道品，调伏灭除三无漏邪的各种障碍，正念细念正道的实践，令不忘失，那个念一样是 smriti， 正定心里尽性。这里的正定是指以无漏慧而修无漏定，那也就是解脱的定。八正道的实践，正见根据正见而正思维，根据前两项正语身体的行为，然后这个是谋生的方式，还有正当的生活方式，正勤正念，安住在正的念头，正定是以正定开发智慧，这个也就是
四圣地的道地。八正道配合三业的话，身口意属于身业的是哪几项？属于身业的是哪几项？正业、正命、正精进，然后口业的呢？正语、正命、正精进，因为正命生活方式、那个谋生方式、那个工作，也需要用到语言。意的话呢，正见、正思维，然后正精进、正念、正定。好，那配合三无漏学的话，戒的话是属于那个哪一些是属于戒？嘿，定，因为时间关系就不考你们了。会，这边我们会发现，有没有发现有一个项目是通于身口意、通于戒定慧的？哪一个项目？啊？正精进。所以最后我们这一期的课程，最后我们就用正精进来跟诸位共勉。精进在《杂含经》里边、提到真正发起精进的力量，正确的精进，发起精进的力量必须要正念、正知。念一样是什么立地？念也就是你心念知在知，心经常维持在什么思维正法，那正在用功的时候，心经常维持在你的方法上，维持在正法，维持在你的方法上。正知的话是知道你的状况恰当不恰当，如理不如理，不恰当不如理的话，那就做调整。那另外在《瑜伽师地论》里边、进一步解释什么叫做正念，令心不散；什么叫做正知，随觉能摄。令心不散，也就是刚提到那个念，什么立地？念知在知，心经常的意持正法，经常的维系在你的方法上，让自己的心不要散乱，所以是令心不散。随觉能摄是什么？觉是觉知，随觉也就是你经常清楚自己的身心状况，觉察到身心状况是什么样的状况，是正确的状况，那维持，继续维持。心离开正法，离开方法的时候，要能够怎么样把它抓回来，所以叫做随觉能摄，随着你的觉察做适当的处理，该抓回来的抓回来，该持续的持续，这个是随觉能摄，也就是不忘所缘，了了分明。那正念不是偶尔念一下偶尔念一下，而是一种持续的力量，念知在知，意持持续的力量。正知的话是一种觉察力，所以是持久的觉察力。我们经常提到、用功做任何事要能够有所成就的话，一定要持久的觉察力，不是有一搭没一搭的，有一搭没一搭的话，功夫难以持续呀、所以要持久的觉察力。正念也是止，正知是观，同时是定，同时是慧，所以呢是止观互知，定慧等持，定慧不二。这个是我们的目标，止观互知，定慧等持，定慧不二。有目标，但是要有着力点，有下手处。只有目标，空有目标，没有着力点，没有下手处的话，那也没办法有所成就。所以呢，着手处
正念正知，经常维持在正念正知。所以呢，我们提到精进，发起精进心容易，但是要能够有所成就，必须要能够恒常精进。好，这一期的课我们到今天告一段落，最后就以这个正念正知恒常精进来跟大家在菩提道上、菩萨道上、成佛之道上互相共勉。阿弥陀佛。